周老师，真的很抱歉，这孩子给您添麻烦了。你也别跟我道歉了，待会儿李晶的家长来，你还是跟他的家长道歉吧。哎呀，晶晶怎么了？啊？你是李晶的家长？对呀，我是他妈妈。是这样，今天这事儿呢，原本应该由我来处理的，但是李晶执意要你来，所以只好请你过来一趟。 晶晶，你也真是的，这不是有周老师在吗？爸妈叫过来干什么呀？你看他把我衣服弄的，还不肯赔，还有我的作业本。我说魏红啊，我跟你说了很多次了，好好的管教一下你们家的孩子。之前是放癞蛤蟆吓晶晶，又打晶晶，一次两次也就算了，这一而再再而三的，谁受得了啊？我都怀疑是不是你教的了。 裙子成这样了，你说怎么办吧？文娟她也不是故意的，真逗。你说不是故意的就不是故意的啦。那墨水瓶不是我碰的，是她自己给碰倒的。妈，她瞎说。反正我是不会赔你衣服的，你敢不赔？好了好了好了，你们别吵了。李晶妈妈是这样的，之前呢，文娟之所以说不赔这裙子，是因为李晶的衣服是文娟爸爸买的，所以不用赔。 你说谁买的？谁是你爸爸？文娟，你说的爸爸是？我爸是李庆祥，他的衣服都是我爸买的。臭丫头，你给我搞清楚了啊！这条裙子是我买给我女儿的。对，这是我妈给我买的。再说了，就算是李庆祥买的，他现在跟你们已经没有关系，他不是你爸了，弄坏了还是得赔。我是不会赔的，李静就是故意把墨水瓶放在那儿的。 本来是想弄我身上，结果弄他自己身上了，搬起石头砸了自己的脚。你瞎说！乖啊，女儿，妈相信你，你不是会说谎的孩子。周老师，今天的事不能就这么完了。这样吧，班里有小孩可以作证吗？你给我找来。这事呢，我已经调查过了，班里的同学谁都没看见，只有他们两个当事人。 就是在胡说，胡说胡说！没关系的啊，有理这还说不过没理的，我今天就不信了，我非得把这件事。哎，吵什么呀？怎么了？叶主任。啊，周老师，这会儿啊，学生快放学了，你还是回趟教室吧，这儿交给我处理。哦，好，那就麻烦您了。嗯。哎，这怎么回事啊？叶主任，你来的正好。 你看看，嗯，我女儿的裙子呢是被李文娟故意用墨水泼脏的，啊，她现在还反咬一口，说是我女儿自己弄脏的。你说这事儿怎么办吧？怎么有那么坏心眼的丫头呢？文娟啊，那墨水瓶是你碰倒的吗？这样，甭管怎么说，这个客观的后果呢，已经造成了。 既然这样的话，我觉得还是应该赔，啊，魏红啊，要不你就赔她一件衣服吧。叶老师，文娟她是不小心。哎，你把话说清楚，什么叫不小心？你女儿瞎说，你也跟着瞎说是吧？不是你横什么呀？你又没看见，看不看见都一样。你女儿是有前科的。 骗人、打人、骂人，都是他的拿手好戏，你忘了吗？你说什么呀你？哎呀，好了好了好了，你们要再这样争下去，那什么时候才能讲清楚、讲明白呢？月华，假设是文娟碰到了墨水瓶，啊，我说的是假设，我们就只当是花钱买个教训，好不好？以后呢，要多加小心。这样，你就赔他一件衣服吧。 那行吧，叶老师，那就听你的。妈，别说了。这条裙子我也不知道你在哪儿买的，我也没地方给你买去。你说多少钱吧，我赔你钱。这条裙子你想买也买不着，我朋友特地从国外给晶晶带回来的，也不贵，就1000多块钱，零头就不用了，给个整，1000。我说你真是狮子大开口啊，就这么一条裙子1000多块钱。
就是一千，还一千多呢。我可不是你，魏红，我不会在地摊上给自己女儿买衣服的。哎呀，这你不要把这个问题弄得复杂化呀。那好吧，就按你说的，这裙子是一千。但毕竟这裙子已经穿过了嘛。这样，我做个主，啊，就让魏红赔800吧。行吧，叶主任，我就当是给您一个面子，800就800吧。林老师，哎，啊，好了，这事儿总算是过去了。希望不要有下次吧。再见，叶主任。哎，好好好，走。没事，妈给你买新衣服去啊。看起来顺眼多了。叶老师，真的特别不好意思，今天又给您添麻烦了。哎呀，麻烦什么呀？这也是我应该做的。现在没事了，你们也回吧。成，那我们就回去了。哎，走。你偏向他们。说什么？他偏向李晶。别胡说你。我跟你讲，今天你有不对的地方，不管怎么说，你把墨水弄人身上了，赔钱才是应该的。别胡说。不是因为这个，我上次看到他拿晶晶妈妈的钱了，还给了好多呢。真没凭没据的，别胡说。我亲眼看到的，我没乱说。我看到他拿晶晶妈妈的钱了。那个啊，文娟，事情不像你想象的那样。就是的，你收了他们的钱，你就帮着他们说话。妈，你以前说吃人家的嘴软，拿人家的手短，是不是就是这个意思啊？当时我是拿了，可我就还给他了。谁信呢？魏红，你应该相信我的。妈，回家。魏红，好话文娟。听妈说，咱们家再穷，也不能做昧良心的事儿。人穷不能志短，回家。不是，妈妈，老爸，在这儿。这边呢，这边呢。娜娜，啊，这是你来接我，乖啊。来，走。你来干嘛呀？我不放心，过来看看嘛。你是不放心来看看我们两个呢，还是不放心过来看看你那个姓魏的跟你那个女儿啊？啊！哎呀，怎么会呢？你说哪儿去了你？少装了，我就知道你放不下。爸，来看你女儿做的好事儿，整天。就说你呢，你看看我女儿的裙子。怎么弄成这样的？太过分了！解决了没有啊？问他呀。魏红，你怎么教育孩子的？我数不清这是第几次了，你说第几次了？谁都有权利指责我，就你没有。李庆祥，以后你在指责我之前，先想想你自己的所作所为吧。算了，咱们走吧。哎，你就这么点本事啊？一句话就给你噎回去了是吧？哎呀，别跟他一般见识了，走吧走吧。真没意思。哎呀，走了走了。走开，这是我们家的车。爸，我要和你住在一起。李庆祥，你敢让这臭丫头上车，你给我试试。爸。李庆祥，我叫你别来你非要来，都是你惹的事儿，上车。爸爸。
爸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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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文娟。怎么了？抬头抬头，流鼻血了你！哎呀，走走走走，慢点。哎，韭菜盒子啊，新鲜出炉的韭菜盒子啊，家传的手艺啊，好吃不贵。哎，你看那有韭菜盒子。韭菜盒子，2.5块一个。哎，二位二位，我这便宜，3块钱俩。嗯，这么便宜啊？这么便宜啊？快请坐，请坐啊，尝尝。哎，尝尝。好吃不贵啊！来来来，谢谢老板。来，韭菜盒子，哎，老王，哎，你们怎么在这儿？过去，哎，来来来，路过吧，啊，走，快快，吃点东西，尝这边比那边便宜多了，是吗？哎，二位来几个？先来2个吧，2个，尝尝啊，好嘞。哎，来了，哎哎，谢谢老板啊。尝尝看啊，姐！哎，你们的也来了啊！哎，谢谢啊！来，热乎的啊！啊，领导们，这边看看。我这个夜市啊，是绝对严格按照市场管理办法来管理的。这个卫生工作得重点抓。那是必须的，这个健康证啊、卫生证啊，绝对是证证俱全。那当然是必须的了，咱们所说的是。在具体操作的时候，这些原料是不是干净？嗯，所用的油呢，是不是合格？一次性筷子、餐巾纸是否达标？这才是主要的。对对对，领导说的对，这一点你们也放心。我呢，跟所有的摊主说过了，要是哪家被查出来有这个不符合规定的东西，我绝对不会留情面的。我不仅要处罚他们，我还让他们走人。我的工作还做得很不够，以后还希望领导们能够多来督促指正。哎。你这粥里有苍蝇还让我们付钱？不可能，没事吧你？我这粥里不可能有苍蝇。认识这是什么吗？啊，都铁证如山了，你还敢抵赖？没准这苍蝇是你们俩自个儿放进去的呢。是什么？自个儿放的？这苍蝇有那么好逮吗？你给我逮个看看。你试试看，现在就抓。哼，我们两个辛辛苦苦抓两只苍蝇来陷害你，没事吧我们？说的就是。哎，你说怎么就那么巧啊？啊，这一个人碗里一只。你们撒谎也不过过脑子，那就这么巧了，怎么办？就是，不管怎么说，必须给钱，不给钱啊，别想走路。对，魏红这韭菜盒子、小米粥卖了这么久，就没听说过见到苍蝇的。那今儿我们哥俩倒霉呗？哼，倒什么霉啊？你俩别再演戏了啊！为了几块钱就冤枉好人啊！把钱给了，赶紧走人。赶紧给钱吧，我们还就不走了。怎么了？我是这个夜市的负责人。有什么事跟我说吧。好好，您来的正是时候。你看看这碗里是什么？苍蝇，还让我们付钱？有这样的吗？苍蝇，哪儿呢？就在这儿，你自己看。这苍蝇是你们喝完粥自己放进去的吧？原来就有的，你不能包庇他呀。我不会包庇任何人的，但是我也绝对不允许任何人在这儿耍无赖。那不是我说你们两个大小伙子啊，这么大人了，就为这几块钱，你们好意思吗？要是没钱，我替你们给了吧。不是你这么说话，有点太不讲道理了。什么叫你们是一伙的，是吧？我正在跟你讲道理，这个苍蝇是伪证。你凭什么说是伪证啊？明眼人一眼就能看出来。要不我们做个实验吧，看看煮熟的苍蝇和后放进去的苍蝇有什么区别，敢吗？算了算了，我们很忙。没时间跟你们耗着，不用找了，走。干这事儿，瞅那德行！不好意思，我刚刚向你们保证没问题，结果就赶上这种事。方老板处理问题还是很有一套的。哎，夜市开了这么多年，这种事儿也不是头一回。这个要保护好消费者的权益，也要保护好摊主的权益啊。遇到类似这样的问题啊。就必须调查清楚再处理。对，市场管理就是要公平公正啊。我们这边看看。啊。哎，
今儿方中灵是咋了？太阳打西边出来。